好，我们利用点时间来跟大家介绍一下基本电学的概念跟应用哈。那也就是说，什么是电压哈？那什么是电流哦？什么是电阻？那什么是电功率哈？好，因为电很抽象，所以我们用水系统来比喻。然后左边这个是那个我们生活上比较容易理解的水塔系统啊，那右边这个是电的系统啊。那水塔为什么要做在高处？最主要是要造成那个高度差哈。那有了高度差以后啊哈，这个水塔上面的水就会往下流哈。那这个高度差就相当于我们电里面的电压哈。那有了高度差以后啊，水塔里面的水往下流哈，这个水塔里面的水哈就是我们的水流，也就是电流哈。那所以电压就是水位差造成电流这个是水由高处往低处流，然后电流由高电位往低电位流的一个基本概念好，那实际上呢，我们是放了一个水塔就是说如果是5层的大楼来讲的话那我们假设这个水塔是10吨那放在5楼，然后我们1楼的那个水龙头中间有一个水管所以水管就相当于我们的电线，然后水流经水管会跟水管壁产生摩擦，这是那个阻力啊，就相当于电里面的电阻，也就是 R 那水龙头流出的那个水就相当于我们的电流这个是生活上的那个比较容易理解的水的概念好，那把它整理一下就是说水管就相当于我们的电线，那水压就是水位差就相当于我们的电压，那有了水压有了电压就会有水流水流就相当于我们的电流，那水流在水管里面流动产生的阻力摩擦就相当于电阻。好，那我们那个都听过欧姆定律嘛那事实上欧姆定律就是我们这个图形把它那个的概念组合起来的就是说有水位差左边这是高水位，然后右边这个低水位，那高水位的这个水就会经由这个水管流到低水位那左边这一组水塔跟右边这一组水塔是一样的概念，差别在右边这一组水塔它的水位差比较高，水管比较粗所以我们就是说水位差比较大的这个 I 就是水流这个 V 就是水位差，也就是说目前水位差来讲 V1 是大于 V2 水位差越大，水流就会越大，也就是电流越大。那相反的这个阻抗在水管里面流会产生摩擦，这个就是 R，就电阻里面的 R，所以 I 会等于 R 之 V 这个关系就是形成欧姆定律水位差相当于电压水在水管里面流动就是我们的电流水在水管里面的摩擦阻力就是我们的电阻这个就是欧姆定律的那个基本的那个图形概念说水流大小会是水位差除以水管的阻抗I 会等于 R 之 V 好，那再来的话有一个叫电功率你看到这个是一个典型的一个电路电从正电位往低电位这样流到这边以后我们的低电位的那个电荷要往高电位这样流所以会要做功做功的话 Q 就是电荷量就是库仑然后因为我们这个水位差是 V，所以如果以功来讲的话 W 就会等于这个库仑乘以这个这个距离就是 V 就是电位差那如果是单位时间里面做的功，就是这边我们把那个瞬时间那个当下的那个时间然后这边当下时间的那个库仑的话就会变成 I 等于 delta T 分之 delta Q 这边电流然后乘以这个电位差所以这个是如果再加上时间以后左边就会变成 P 这个 delta Q 除以 delta T 就是电流所以 P 等于 IV 就是我们那个电的应用上的电功率好，那我们把这个电功率还有欧姆定律用在简易的支流电路这个电池就是典型我们生活上的电池是1.5伏特，对不对？那如果我们的灯泡是1欧姆，那我们了解欧姆定律以后就可以把这个电流的大小把它换算出来，因为 I 等于 R 分之 V 嘛，V 是1.5，R 那电阻是1，所以这个回路里面就会有1.5安培的这个电流根据 P 等于 VI 对不对所以我们现在电压是1.5然后那个呃电电电流是1.5，所以1.5乘以1.5就会是我们的 P 就是电功率好，那如果我们用在交流电路也是一样如果这个电锅它的电阻是1.1千欧姆那根据欧姆定理因为电压是交流电是110然后再除以 R 1.1千欧姆就会变成10安培那这个电功率的话就是我们的电压是110那电流是10安培，所以这个电锅的电功率就会是1100瓦那根据这个欧姆定理算出来的电流是10安培，所以我们知道这个
这个交流电的这个电锅的这个回路啊，我们上面如果保护开关的话，就要接15安培的这种 NLV，就是乌龙式开关哈，一级的，因为只有火线要接哦。这个就是我们那个基本电学哈的概念跟应用啊，哈，分享给大家，好，谢谢。